板块交界的类型，我们说板块会因为软流圈热对流的关系，板块就会各自运动，动来动去，记得吗？板块各自运动的结果，板块跟板块的交界有三种可能，哪三种？板块如果动来动去，结果撞在一起，聚合；板块动来动去，结果直接背对背扯开，张裂；板块动来动去，擦身而过，错动。所以板块交界的类型，我们就是要教这三种：板块的张裂、板块的聚合跟板块的错动。来，我们先来看这一种，来看这一张图。很清楚，这就是板块两个扯开来，所以是板块张裂，对不对？再仔细看这张图代表什么？来看细节哦。老师画红色的这个部分，这就是软流圈，软软的会流动，不是岩浆。软流圈的热对流，你看老师的小小黑色箭头，有没有注意到？软流圈的热对流箭头是向上。所以热对流向上，所以上方的岩石圈，来，老师画粉紫色的，这就是岩石圈。所以岩石圈从这里裂开成两块，这就是两个板块。这两个板块会动，上面的这个大字的箭头就是两个板块动起来的方向。所以两个板块交界的这个地方会发生什么事？会有一种力量持续在这个地方，再把它扯开。这种力量我们会取名叫什么？张开。所以我们把这里的力就称之为叫做张力。所以这里就会持续不断的受到张力的作用，要把它从两边扯开来。那扯开来的结果会怎样？我们发现这两个板块就会相背移动，越扯分离的越来越远，所以逐渐分离。目前我们在地球的陆地跟海底都有找到这种地方。来想象，你如果来到这里，你会看到什么？越扯越宽，哇！越扯越深，哇！好深，好宽，然后看到底下，哇！滚烫的。高温的软软慢慢在流动的软流圈，然后如果你到那里去玩啊，不小心跌了一跤啊，摔进去了，哇，感觉死的好像比掉到地狱更惨一样。有没有看过报纸说有人来到这种地方啊，不小心掉下去死掉了，死得好给他凄惨，有没有听过？没有，绝对没有。先看哦，两个板块扯开来的地方，这边不是很深的一个裂缝，这边地面是高起来的，因为一扯裂了以后，下面才真的会有岩浆因此形成，那个岩浆就要从地下开始想要往上挤上来，所以反而这个地面就会被挤凸起来，继续拉。拉到那个裂缝够大了，岩浆就真的喷出来了。岩浆喷出来以后，岩浆冷了，就堆成火山嘛。所以这里是高起来的。所以刚刚说在陆地跟海底都有这种地方哦。你仔细想，刚刚老师说的有没有听起来很熟？在海底，有一股力量把它从两边扯开。海底就裂了，岩浆就从那边冒出来，岩浆冒出来冷了，就形成新的石头，新的海底的石头。来联想到什么？这就是我们之前教的叫什么地方？海底受到一股力量两边扯，是中央脊裂骨被扯裂了，岩浆从那里喷出来，冷却就形成新的海底的岩石，老的就一直被往两边扯出去，对不对？所以这其实就是我们之前讲过的
海底扩张学说所说的中阳脊这个地方。所以中阳脊这个地方啊，就是两个板块正在张裂的，而它现在是在海底的。哎，那如果我们来看，黑板老师说陆地也有这种地方哦。那如果张裂才开始在进行，到底会发生哪些事情呢？来，我们来看这一张图，上面的标题哈，张裂才开始作用。啊，作用的时候它在陆地上发生。所以老师黑板的这一张图，上方这是大陆地壳，我们说大陆地壳的岩石主要是花岗岩这一类的石头，下方是地涵啊，然后老师黑板上这是只有岩石圈的部分，岩石圈的下面是软流圈的部分，老师是没有画出来的。但是这个地方下方的软流圈热对流向上，所以如果这里更底下老师没画的哈，软流圈的热对流是往上的，刚刚说那这里会受到什么样的力量的作用，叫做张力，像这样张力就要两边拉开，一拉开啪，岩石被扯裂了，所以这里就开始出现了很多的裂隙，两边再继续张力继续扯，哇，裂得更大了，也因为这样才会有岩石在这里融化形成岩浆，岩浆形成之后呢，它就想要往上跑，拼命的要往上冲，所以就会把地面给顶高，把它顶高起来。所以一开始张力在作用的时候，就是这里地面会先隆起，哎呀，一天比一天高，越来越高哦。当两边的这里所受的张力扯得更厉害了，所以岩石就啪，真的从地下一路的裂到地上来了。那就是老师黑板上所画的这些粗黑的线，我们称之为叫做断层。两边张力继续扯来，你认为一扯中间这一块会怎样？中间这一块最后就会往下掉，中间就比四周来的低，中间低下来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就称它叫裂谷，被扯裂才凹陷下去的谷地，所以我们把这个地方称之为叫裂谷，或者叫地堑。然后刚刚说岩浆哦，逮到缝隙就会喷出来，所以在这个裂谷里面，其实就会有很多岩浆喷发出来的活火山。目前地球上正进行到这个阶段的，在这里，在非洲的东部，我们把正在张裂的这个地方 mark 起来。来，我们把非洲东部的这一块再放大来看，就是这一张图。我们发现哦，目前在地球上被张裂开来的就是这个地方，这边呢两个板块就像蓝色的这个箭头，它是往两边这样子拉扯开来的，一拉扯所以已经裂得很厉害了，所以中间就已经陷落下去，非常的低，形成所谓的裂谷。那这在非洲的东部，所以我们一般称它叫东非大裂谷，或者称它叫东非大地堑。那两边持续张力不断的扯开，所以这个裂谷呢就会越陷越低，越陷越低，地势越来越低的结果就很容易积水。所以目前在这一个裂谷里头，我们就看到非常多大大小小的湖泊，然后我们发现那个张力一直继续在扯，所以这一些湖泊的数量越来越多，而且每一个湖泊面积都越来越大，因为一直扯那个地势越来越低的缘故。除了地势越扯越低形成很多湖泊之外，这里还有很多的活 火山，那就是非洲大地堑。这一条黏黏的断层，超
长达4000英里。这就是一个火山口。南部的莫山比克到北部的黎巴嫩，此一断层发生在大约这就是断层。一个高原突然陷落2000英尺，形成地陷。这是一个火山的火山口。纯绿的火山主宰着地陷断层，侵蚀的现象代表着分离路块的力量仍持续进行着。刚影片说了哈，就像这样。刚说一开始张裂的时候哦，地面是隆起的，所以形成一片高原。然后刚刚影片说多少年前，他说大约在2000万年前断层活动了，所以这一块他就在当时陷落了2000英尺，变成现在的地势比较低的这个裂谷。这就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的东非大裂谷。所以东非大裂谷呢已经进展到这个阶段。这个东非大裂谷其实有很多的活火山不断的冒出岩浆，这里原来是陆地，大陆地壳它的岩石成分是花岗岩质的岩石，然后这里大大小小的活火山它所喷发出来的岩浆是玄武岩浆，冷却以后形成的是玄武岩，也就是海洋地壳的岩石哦。关键就差别在这里，两边张力继续作用，中间这一块就会越陷越低，越陷越低。刚说地形陷得太低了，就很容易积水。现在是很多大大小小的湖泊，那这些湖泊的数量越来越多，面积越来越大，最后就会连成一气。然后这个裂谷里头现在有大大小小的火山，它冒出来的岩浆冷却都是玄武岩，所以也就是都长了很多玄武岩的海底岩石的石头了。所以这里有玄武岩的石头，上面已经被水覆盖了，这时候你就不会叫它湖泊，你就应该叫它海洋。所以这时候你就说，哇，这边已经诞生了一个新的小海洋，所以海就这样长出来咯。接着两边的张力再继续作用，所以从这里冒出来的岩浆更多，冷却形成更新的石头，都是玄武岩，然后老的被往两边拉出去，所以海就要扩张，所以这一个小海洋就会越变越大，越变越大，最后它就可能变成一个大洋。所以这就是海底扩张，我们把它纳进我们的板块学说里面，把它连成一气。所以你看现在这里是陆地哦，只不过是凹下去地势比较低的裂谷而已哦。可是两边张力不断的作用的结果，它扯得越来越分开，它就会越陷越低，所以就开始积水了。然后呢，火山形成的岩浆是新的玄武岩的石头，所以形成新的石头了，把老的往两边再推出去拉出去，所以后来这里就会变成一个海，这个海还会不断的扩张变大，所以现在已经在长，未来一定会长出来。所以非洲就会从东非大裂谷这里很明显的未来一定会长成这样。现在在裂谷里面的这些大大小小的火山后来就变成在海底，所以它就变成一串海底火山，那就叫中央脊。这里就会诞生一座新的海洋，正在孕育，保证未来会诞生这一座海洋啊，就叫它非洲海吧。这是我们合理的推测，未来会变这样。你30年后会变怎样？看你妈就知道。如果你很好奇你70年后会变怎样，哎，看阿嬷就知道了。OK， 所以你有没有看到老师黑板的这一张图？
的妈在哪儿？有没有看到已经有一个小海洋在这一张图上，才刚形成，所以细细长长的，不宽，有没有看到？所以这就是刚形成的一个小海洋。啊，中央脊海流这里也是一样，很多的火山哦，哈，在海底。所以红海就是已经进展到形成一个小海洋的阶段。所以东非大裂谷几百万年后，大概就会长得跟现在的红海差不多。2亿年后，它就会变什么？长得跟谁差不多？大概会跟现在的大西洋差不多。所以这是少女，以后会变这样，红海变妈妈级的，继续张裂的结果，以后就会变阿妈级的，就像大西洋一样。所以海是这样变化的，这是我们目前板块学说可以这样来解释它的。如果板块张裂在陆地，那就是东非大裂谷，可是它未来不断不断的张裂，后来就会变成一座海，所以就变成黑板上这个标题了，张裂是在海里头的。那在海里头正在张裂的地方就是中央脊，我们说中心的裂谷，它冒出来的岩浆冷却就形成玄武岩，就是新的岩石。这里的岩浆从哪里来呢？我们说地壳跟地寒通通都是岩石，不过这里因为张力把它扯裂开来的关系，一扯裂开来，这里地下的压力会变小。那当压力变小的时候，物质的熔点就会改变。理化有学过沸点的高低，比如说水的沸点是几度？100度 C。 其实有一个条件，什么条件？是在一大气压。所以在我们的那个地面一大气压的时候，水的沸点是100度 C。 那如果你到高山上，压力变小，所以它的沸点变低了，所以可能70-80度就沸腾了。沸点的高低会跟压力有关，这类似熔点，你的岩石要熔掉，那你就要考虑到它的熔点。熔点的高低是跟压力有关的，所以这里板块扯裂开来的地方压力比较小，熔点下降之后岩石就会熔掉，所以这里就有岩浆形成哦。来，要背，这里的岩浆形成的位置是上部地寒的岩石熔掉变岩浆，因此这里的岩浆它是属于冷却会变成玄武岩的这一种。我们说主要就是岩浆的化学组成其实是会有所不同，那这里的岩浆它的化学组成让它在岩浆冷却之后，我们称它这种石头就叫玄武岩。那这就是我们新的海底地壳的石头。这个张裂的地方是在海底，那我们就很难观察，因为海的水压太大，人类要到深海其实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要观察海底正在张裂的中央脊很难。哎，不过我们发现很幸运，大西洋的中央脊在某个地方，那个海底的这个中央脊的山脉实在是太高了，高到它根本露出海面。那如果它已经露出海面，我们就说哇，海上有一座岛，这个就是我们已经提过的，称之为叫做冰岛。冰岛，所以记住冰岛是什么，一定要背。冰岛它这座岛跟台湾截然不同哦，哈！冰岛这座岛它其实是大西洋的海底火山中央脊，高得不得了，在这个地方高到露出海面，那就是我们看到的冰岛。类似这样的中央脊板块张裂的活动在冰岛附近我们可以看得到它在进行。所以我们来看这个影片，绵延4万英里长的海底中央脊，现在这是画的，
地嵌底部的地壳厚度，那它在深海，不断很黑暗，炙热的地壳内部，它想象这边就是裂谷，熔岩不断往上升，进入板块中间的地嵌，扩张海壕，突破海面，形成最独特的海底。这是实际拍摄的了。那你看海底的岩浆冒出来，碰到冰冷的海水，瞬间就冷了。所以你没有办法看到那个岩浆，哇，喷得好高的那种镜头，因为碰到海水，瞬间冷掉。所以目前这是拍摄海底中央脊那边的海底火山正在活动。这是同一个地方哦。这是赤道附近的塞西岛诞生的实况。刚刚前面是在海底喷哦，几个月而已，喷的岩浆多到现在已经冒出海面了。真小岛与大洋，所以冒出海面那就是一座岛。小岛的存在完全依赖中央脊地嵌中，所以现在已经冒出海面，就看得到岩浆就喷在空气中哈，就喷出来了。塞西岛成为地球古老征战的新战场。先不喷发了，休息一下。塞西岛幸存下来，现今这里有地底熔岩，所以就看到形成了一座岛屿。世界地图上争夺一席之地，和塞西岛相同，整个冰岛均是由海底火山活动造成的。庞大的中央脊从这里开始露出海平面，构成地球上最大的火山群。几个月而已哦。这就是大西洋的中央脊哈，刚刚说那个影片一开始是那个火山，是海底火山在海底喷岩浆，它才几个月，它堆太多了，所以就已经冒出海面，继续喷发岩浆，后来就形成了这一座影片所说的塞西岛。所以这就是板块正在张裂的地方，它就是火山活动，海底的中央脊。它冰岛也就是这个过程所形成的，所以我们来看冰岛在哪。我们说，哎，这就是大西洋嘛，吼。我们如果往北方飞，有没有看到冰岛？这就叫做冰岛，它的纬度很高，已经很接近这个格陵兰，对不对？所以之所以叫冰岛，是因为气候很冷，因为纬度高，气候很冷。来，我们放大一点来看，这就是冰岛。因为它纬度高，所以你看到白白的这些东西呢，都是什么？冰川。OK， 高纬度，天气冷，所以这些都是冰川。所以冰岛这个国家其实非常的特别，它的表面是冰，因为纬度太高。下面是什么？它整个就是许多的火山形成的，活火山。所以下面是滚烫的岩浆。它是大西洋的这个海底火山中央脊，实在是太高了，高到露出海面所形成的一座岛屿。这些都是活火山，这些活火山其实就是我们学的什么地方，中央脊的裂谷正在喷发岩浆的地方，懂吗？老师把它连起来，来把这些火山连起来，红色的这就是中央脊的裂谷，板块正在扯裂的位置，所以表示板块就是这两只白色的箭头，在这里往两边扯裂开来。所以假如有人去冰岛，分别在 A、B、C 这三个地方挖下方的岩石出来看，你会认为他挖到的石头应该是以哪一种为主？应该主要是玄武岩，
然后如果 ABC 三个地点挖到的玄武岩去测岩石的年龄，你认为 ABC 的岩石年龄谁最年轻？ C 谁最老？ A 很好，这就是你要学的哪来